又要讲那一张，好好笑哦。前面这个琴带，我是记得那个叫什么，它一盘在前面，所以看得比较清楚。从上下，你觉得他肚子比尿尿的肚子大？那个嘴还动了一下，对，那个手上来了。抓眼睛，抓鼻子。哦，你看大手指在动，哦，他在吃手啊。对，还能看见耳朵。嗯。你很好玩，宝宝还真的长得不一样哎，他长得跟妞妞不一样哎，看不一样哦。小孩子哦，你看那个嘴刚才动，这个看脏的哈。是什么？那个挡在他眼睛前面的那个是什么？胎盘。哦。对呀，你看那胎盘可以看得到。转过来，转过来了。好。转过来一次。哦，转到那边去了。看那个胎盘。婴儿的那个嘴，看起来就像在笑一样。那时候尿尿照，我也觉得好像在笑。好可爱哦！对呀。我挺那个圆圆的。哦，就是前额头嘛。哦，对，半边。他鼻子还是挺大的哦。对。啊、哦，鼻子蛮高的。我觉得他好像在笑。对。好 sweet， 你看这个。他好像。哦，两个手都过来了，你看，你看。都举起来了。在祷告啊。你看，指一指，你看那个手指看起来很有，啊、你看一个指一指。你在比什么？对呀、啊，他真的是就一个手指、欸，就是桌上的手指都伸出来。在比什么？你看，真的是手指头是这样翘起来的。嗯。你看，你可能把这个拿走。你看，顶到我了。顶的对呀、啊。你看那个五个手指头，看得好清楚。对啊，那个手指一直在动。对。在比什么？就是好像在比一二，大手语了，五。好可爱哦。比什么？手放下来呀，看不见脸了。对。那个脚也在那里。脚好卷上来，好高哦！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脚也在那里。哇塞，他简直是对折了。对，就是这样坐着。对对对对，我把这个照片转过来，手和脚放在那里。不要吃你的手。好像真的在吃。哦，你看那一个小手指头哈、哦，对啊、你看就这样。他在干嘛？他举一个，你要打勾勾啊？举一个手一个对呀、啊。好笑。这个你蛮好玩的。一直在玩手。嗯。咦，big face， big smile， 哎呀！哦，转过来了，你看。那这样子才照得到相，边跑边跑。他转那头去了。哎，他脐带已经绕他一圈了。对，你看他已经转到那头去了，又转圈。嗯。嗯，反方向去了。让他回来。嗯。哦，你看那个手。他真的很爱玩手。哦。他好多手势哦。对呀、啊。手一直在比。哦，
候啊。下一个任务就是要起名字了。对，知道起名字就可以。两个手都在上面，所以那个三维的不好找，刚才是四维的嘛，你看那鼻子好高啊，不好照三维的。三维就是会看到最清楚的照片的那一种。对，就是三维。我桌前那张，那张三维的就是。四维的就是你可能看到 motion， 但是不是那么清楚。那两个手都在上面嘛。他都不露脸，就是手在比来比去，比来比去，又在捂耳朵了。我们在说为什么 baby 都很喜欢捂耳朵。上次来照的时候，他们应该听不到超音波的吧？他们听不到。还是说透过羊水有震动，他会感觉？这个一直都是争议。他们有的人说，就是 baby 会感觉到这个超声波，有些人说感觉不到，就是说还是在争议当中。对啊，因为我看妞妞也捂耳朵，乐乐也捂耳朵。这个就，那你转过来，我们照一张照片吧。你这个阿玉看哪个不愿意的？你看那个手和他那边捂脸。长皱了。长皱了。那时候妞妞也是一直躲一直躲，后来突然之间回头了，被这些脸照到一张，好清楚，好清楚。瞬间的那种，对，他那一张也是，这个也是，这个还可以，沉思呢，对，对，这还可以，看这个情况，这个他们在挪过去一点，挪过去啊，那还可以啊，这个鼻子，对呀，对的，你看这鼻子好可爱啊，这嘴有点脏，这个下巴挺可爱的。就是这边有点挡住，这边是胎盘是吧？嗯，它的侧脸蛮好看的。它那个侧脑边有一个凹洞是吧？那个不是，那就是没有照到了，你看我看，这就弄掉了嘛。我为了看到鼻子看清楚，所以我只能 cut 那个，因为它这样横切的嘛，切的嘛，我只能从一头切下来。对地就不行。嗯。嗯，那个image就是。那我现在知道什么是胎动了，我就感觉到它在动。哦。